你因为智齿发炎疼得睡不着，来医院才发现这颗智齿竟然是横着长的，仅仅冒出了一点头，缝隙里一直残留小零食，直到切开牙龈才知道有多可怕。医生会在智齿周围不同部位打3次麻药，稍微会有点刺痛感，但很快你就没有任何感觉了。接着给周围消消毒，防止感染。等麻药起效后，医生根据智齿生长角度，一刀就划开了牙龈，整个过程不会感觉到痛。掀开牙龈就看到了埋伏的智齿，但这仅仅是冰山一角，智齿大部分还镶嵌在牙槽骨中。为了更轻松地取出智齿，需要用钻头把智齿一分为2。虽然你感觉不到疼，但能听到电钻声，还能感受到电钻的震动，整个头都嗡嗡的。现在利用杠杆原理把智齿撬断，你会听到嘎嘣一声，但不必紧张。轻轻一挑就把牙冠取了出来，接着再次利用杠杆原理一点点往外撬，牙根埋伏的比较深，医生决定再次把牙根部分一分为2。现在就比较好弄了，轻轻一扣牙根就取了下来。拔智齿留下的洞会被血液填满，半小时之内会形成血凝块，经过24小时，血凝块就会变得坚固结实。所以拔牙后24小时内不要刷牙漱口，否则有可能使血块脱落，导致干槽症，那将痛不欲生。接着医生开始缝合伤口，就这样打个漂亮的结，剪掉多余线头就结束了战斗。有些情况不用缝合，需要咬住纱布来帮助止血，一般需要咬半小时左右。拔牙2小时后可以吃一些流质类的食物，不可以喝热水或者过硬的食物，避免剧烈运动，多休息。几天过后又是一条好汉。你的2颗门牙中间出现了蛀牙，一张嘴就像有东西卡在牙缝里。医生看了一眼，二话没说，连麻药都没打，直接上钻头去除腐质。医生换了个工具继续打磨边缘部分，以便树脂填充物能完美贴合牙齿。你比较幸运，蛀牙没有伤到牙髓，修补起来也比较简单。接着涂抹酸蚀剂，经过酸蚀处理后，釉质表面在显微镜下呈蜂窝状，能增强与填充树脂的粘结强度。接着涂抹粘合剂，使用光固化灯让粘合剂快速固化。接下来在牙缝中放置一个薄膜隔开。现在开始填充树脂，填充树脂要循序渐进，每填充一点就要先等固化后再继续填充，期间还要保持牙齿干燥。医生会对着牙齿一直吹气，你牙齿可能感觉有点冷，再忍忍马上就好了。填充完树脂后，接下来就要对表面进行打磨抛光，这时就要用到专用的条状砂纸，先用粗面研磨，随后移到光滑的一面再磨一次。另一颗牙齿也做同样的操作。这还没完，医生又换上专用砂轮继续打磨。经过这一系列操作，完全看不出修补的痕迹，到这里蛀牙就修复好了。记得好好刷牙。聋哑外卖小哥送餐仅仅超时了1分钟，就被富家女痛骂，还讽刺外卖小哥是下等人。然而这位大姐的做法绝对会让你感到大快人心。这是一段真实的监控录像，只见小哥急匆匆地送来外卖，仅仅晚了1分钟，女生却看都不看一眼。小哥掏出聋哑外卖员工作证，刚想解释，女生不但没有同情，反而大发雷霆，直接开骂。什么鬼啊！现在公司里面是没有人了吗？来给我送外卖怎么交流？我天！小哥示意自己有发短信沟通，谁料女生却说看短信就是在浪费自己的时间，说你这条件就不应该送外卖，赶紧死了算了，还说一定会给差评。我们都知道一个差评对于外卖员意味着什么，小哥都快急哭了，因为是聋哑人，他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只能待在原地手足无措。女生的咄咄逼人被一旁的大姐看在眼里，刚开始只是为小哥有点打抱不平，但目睹小哥被歧视，她实在看不下去了。搞什么呀，真的是有嘴有舌的，你何必这样刁难别人呢？没想到啊，女生直接把大姐也臭骂了一顿，但大姐脾气也算好的，没有太在意，继续跟富家女讲道理。人家不能说话，那是人家的问题。但是我觉得你可以说话，不代表你能说的这么刻薄。人家不能打电话，不能说话，已经跟你发了短信了，还要怎么样啊？你的东西它是烂了、臭了，还是不能吃了呀？有必要这么过分吗？没成想女生非但没有收敛，反而变本加厉。水果我不要了，你拿走。我投诉你。你让你们老板换一个快递员给我。要知道投诉对于外卖员来说比差评还要严重，可能好几天都白干了。大姐终于坐不住了，说自己买下这份外卖，自己会打电话解决，还把小哥叫来自己这边。女生看到这情况多少也有点懵，刚想上前理论就被大姐教训了一顿。这种聋哑人适合做外卖吗？不适合。
他们就不应该做事情，就应该在你面前被你刁难。所有的工作都适合像你这种长得人模人样、有嘴有舌的，所以人家不配工作。人家是聋哑，人家不配工作吗？人家没有靠自己赚钱吗？人家是扛着地摊让你给他钱吗？客人不是你这样的，你可以维权，你可以投诉。你现在水果不要行，我要我买，你可以投诉你的，我也可以去帮别人维权。他不能说话，我能说，可以吗？女生好像也意识到了自己的傲慢无礼，灰溜溜的走掉了。算了，我们会帮你那个，不会让你投诉。我打个电话，我直接就用一下这个单号，我打个电话。小哥也尽力表达着感谢。虽说享受服务是消费者的权利，但这并非是侮辱别人的理由。职业没有高低贵贱之分，每一位用劳动换取价值的人都值得被尊重。这个村的老人每天不吃饭，也要来村口的池塘边蹲着，全都神色紧张地盯着池塘。有人还不停数着什么，因为最近村里发生了离奇失踪案，村口池塘里的金鱼神秘消失了。之前有50多只，现在只剩20多只了。幸存的金鱼也变得焦躁不安。老人们把这些金鱼视为村里吉祥物，现在吉祥物没了，他们觉得自己一点都不吉祥。村长召集全村人商议对策，必须要找到罪魁祸首。但现场没留下任何痕迹，找了半天，才在一个角落发现了一些鱼鳞。有人认为是黑头鹳干的，之前就在池塘附近看到过它。还有人觉得是水獭或者海狸鼠，甚至还有说是水怪的，一定就藏在水下。建议把水抽干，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在作祟。大家越说越离谱，村长看不下去了，冷静分析了一番，认为凶手可能是通过沟渠进入池塘的。池塘边的围栏还发现了脚印，但看不出来是什么动物，安个监控看看吧。村长决定熬夜蹲守，也不知道这东西啥时候来。村长边吃边等，一直等到了凌晨3点，终于村长睡着了。但就在这时，池塘边上也有了动静，草丛中出现一个白色光点，只见他快速穿过围栏来到池塘，很快抓到了一条鱼。你觉得这玩意到底是个啥呢？大叔只是在家泡了一瓶人参酒，却引得植物专家纷纷上门参观，只因这瓶里的人参实在不一般，泡在酒里5年后竟然死而复生，长出了新芽，新芽已经长到了6厘米。人参是大叔自己挖到的，泡酒之前就把芽都剪掉了，现在还能看到修剪的痕迹。泡完的酒一直放在仓库里，至今已经5年了。万万没想到，这一泡竟然泡出了怪事，邻居都说这颗人参成精了，是千年不遇的宝贝，甚至有人出高价想买这瓶神酒，但都被大叔拒绝了。大叔对这瓶药酒百般呵护，说喝了这酒气色都变好了，但药酒厂老板却表示，泡在酒里的人参是不可能存活的，况且还是52度的高度酒。猜测可能是大叔泡酒前人参就已经发了芽，难道大叔说了谎？没办法了，大叔接着展示了当初泡酒的照片，照片上人参确实没有发芽，那人参是如何死而复生的呢？大家又找到专家，准备对人参进行解剖，取下一点在显微镜下观察。专家表示，在生物学的角度来说，其实人参早就死了，但死掉的东西怎么可能发芽呢？专家猜测，泡酒前人参可能就已经长出了芽孢，只是看不出来而已。而且人参表皮细胞非常坚硬，可以防止酒精短时间内渗透到里面，所以刚泡在酒里的人参还能存活一段时间，芽孢也能继续生长一个阶段，长到了6厘米的样子。随着酒精渗透，人参也就死掉了，最终就变成了这样子。他只是点了一份炒年糕，一旁的顾客都惊恐地看着他，这已经是他吃的第3碗了，不到3分钟又吃完了。紧接着看向菜单，点了第4份炒年糕，而且吃完就走，从不付钱。店主却根本不在意，想吃多少给多少，甚至还会给他打包一些带走。第2天等他再次来到店里，摄像小哥尝试和他交流，他突然表现得很慌张，东西都不吃了，拿起麻袋就走。小哥赶紧跟了上去，问他麻袋里装的什么，他还是一言不发，背着麻袋走进了大山。附近村民说他就住在山里，没人知道他叫什么，看起来已经流浪了好多年。据店主介绍，5年前他来店里吃饭，只吃了3块钱的炒年糕，看得出来生活很窘迫。出于好心，店主告诉他如果饿了可以随时来吃。没想到第2天他真的来了。店主说自己曾经也经历过低谷，身上1分钱没有，觉得要帮助这些无家可归的人。从那之后就一直给他提供免费食物，这也是个不小的开支。附近饭店老板都不能理解他的做法。1年后，节目组做了个回访，发现之前的年糕店搬家了，但店主还是会给流浪人员提供免费食物。我觉得天使大概也就是这样的吧。在社会福利社的帮助下，之前的流浪汉也住进了精神病院，一切都在慢慢变好。